管理中心，然后银发族俱乐部，养老的环境，对啊，是养老的好环境。光是我们走这一圈，那个鸟叫声就充满了各式各样的鸟叫声，非常非常宁静。还有蓝带公园。什么叫蓝带公园呢？这边是九街。那我们应该要往哪里走呢？是绕一圈圈。这个每个街道走完大概会太累。对。先走外面。绕这个大圈啊。随便，你看这边还有个老房子，我们以前来怎么没有看到？我们没有下来这样走啊，我们是开车走啊。然后居然就是还有 U-Bike， 这是 U-Bike 应该是近年才有。对，是要怎样骑到哪里去啊？在公园里面骑，在社区里面骑。在社区里面骑，也是不错的哈。骑一骑去买菜啊，或者是办事情啊，哈。它因为它这旁边有墓园，所以那个靠近墓园那边的房子可能比较不吃香嘛，但我觉得都一样。哦。这有社区巴士，现在还有社区巴士，不错了。刚刚我们不是后面有跟了一台巴士？对。好好玩哦！我们今天是来大自然疗愈吗？有人在扫树叶哈，他们在扫树叶啊，挺好的。我们走到刚刚是1街，我们现在走到8街，我们从外面绕。所以以前这种所谓的社区，像中央新村那种社区也是用街来算的哈，1街、2街、3街、4街、5街、6街、7街、8街，我们也是这样子啊。他这里到9街，我们那是8街。你要从这里走出去吗？那是就接近我们那边啊。在8街对，就一条。走出去就是横的那个，它这个8、9，这都是横向的街。那个1街是直向的，是不是？10街也是直的。好，10街也是直的。直的，外面是横的。好，在外面把它包起来，让有一个像那个田棋盘式的这种。你看到那个这边有个老房子哎。还有人住，还有冷气。哦，真的我们来看一下。叫直潭。我没有戴眼镜。你看中央新村就没有保留这个直潭开发史实，嘉庆年间。这边统称中西州，意为西边平坦之地。哦，这里是平坦的。对。OK。然后1980年直潭的净水厂新建完成，那也才40几年呢，到现在哈。那也不久。那也不久嘛哈。净水厂就是我们之前进来的时候，净水厂已经蛮长一段时间了哈。1980年。差不多10几年前过来，那时候他还很年轻。对。这直潭社区。对，这真的就叫直潭社区。这附近有什么山呢？曲尺山呢？净水厂这边就曲尺啊。和美山、曲尺山。和美山比较远了一点，是我们去爬的那里。对。碧潭嘛。这边直潭社区啊。碧潭跟直潭其实也连在一起了。甚至这边。对。呀 ，OK。他们家不错，还有个小桥过去。那远一点还有一个叫图潭郡的那个，我们有去过吗？图潭郡。图潭郡。这里。我就来查查，再来去。哦。
这个，这个是四合院吗？三合院。这叫三合。有一边已经没有了，还有保留哈。这枫叶好漂亮，这个黄叶好大。他们还有人在住呢，可是这间就没有了，这一间就没有了，这里没有了。好，这里是老门，他们没有改变了，没有人在住。好漂亮，店表还在，门锁没有人在住，但是有照顾，就是看得出来吗？看得出来。这直接保留的，那个头嘎杵的那个砖还有。它这个不是头嘎杵，它这个是石头，对，它这是头嘎杵哦。好，这不是，就是石，就是这是石头。这是石头器。因为它有砖也有石。外公外婆家，它这上面是砖，下面是石。它这边是坏掉修理的。哦，了解。哇，它这颗莲雾这么大，这么漂亮。这颗是莲雾，这两颗都莲雾。大很漂亮。会有照顾啊。哦，它这边还有庙哎。这边有个庙，是土地公吧？好。哦，这里有好多一块一块的地都在什么低价求现之类的。嗨，嗨嗨，什么庙呢？不知道，反正见到就嗨嗨。哦，我来了。对，我来了。谁会跟我说我来了？我来看一下是什么庙。对呀，我来了。我到这里来逛逛，来踏青、游山玩水。哦，不知什么宫，长兴宫，不知供奉谁，但就感觉好像也蛮熟悉的。好，它的时间已经结束，就大门关起来了。好，那现在呢，我们应该就是要走出去，走回去咯。今天来这里逛大街也不错了。走访一下，来我们的新店附近走访一下，也是因为丽华的脚膝盖还没有完全好嘛，所以我们就抓个短短的下午，走一点点路反正也是在山边，也有水，可以看山看水。好哦。OK，最近我们就是在新店的附近的山区走走，其实挺好的。我们之前有去内洞嘛，乌来的瀑布，还有内洞瀑布，还有那个统后林道，
然后这一次就来走这个直潭这个小社区，这个社区真的是很特别的地方，我很喜欢那边的房子，真的很像国外像美国他们的这个社区，就是没有任何的商店你会很向往一个很干净没有任何商业行为的一个区块。在国外的这个住宅区跟他们的商业区是分开的，就是在我们国内就比较没有这样的这个法规去区分不同的这个环境。那其实对于居住来讲，其实真的是亲近一点比较好吧。就很羡慕直潭这个社区里面的住宅跟每一个住户，他们不管是不是房子跟房子很挨得近一点的，但他们还是有间隔距离大一点的。好，然后每个人自己独立的一户，那个感觉真的很好就是瘴气比较重，因为它在比较山谷的里面，然后附近都是水嘛，就是要除净水的部分，要做净水自来水厂要在这边做净水所以那些机器声音会比较大声，对，所以有一好也没有其他全好，但是真的是环境不错的跟大自然很接近你真的要讲居住在一个山区里面只有独栋房子，你可能也会害怕吧，对，然后如果是跟大家一起，是不是有个伴？对，所以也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可以住到这样的地方，但是我自己住的家是蛮好的，至少我的窗看出去是外面的对面的山，然后我旁边就是靠山，我也觉得在新店是有很好的居住环境的。我好像是中介在这里介绍房子，介绍社区，不是大自然疗愈吗？当然现在有很多的那个建筑的这个他们的比如说有新的房子要卖，他们也会去标榜说和大自然很接近，对不对？好，因为最近丽华的脚就是不太适合用爬的，所以我们就是走平缓的路，但也是会在大自然里面走平缓的路来和大家分享。好，这是一个很棒的一个休养的过程，边疗愈他的膝盖也边休养，但是还是不理大自然哦。OK， 好，很开心和大家分享这些很棒的事情，和你分享我们下周还有很棒的事情要分享，下周同一时间再见咯。